现在车里面13.6度，外面估计会更冷。看，我起床了，春霞没起床，估计他也觉得不可思议，我这个时候就起床了。天，都手机拿上了。哇！下面有点凉啊！大家早晨好，现在6点半，看看6点半还不到，6点1刻。这是我出了1个多月以来起床最早的一次，并不是因为我要拍视频，所以说我起得这么早，那是因为我昨天晚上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腰啊腿啊特别疼，后来12点多钟就睡了，睡了以后4点多钟就起来了，4点多钟醒来一直睡不着，在床上刷了半天手机。后来我一看，太阳已经出来了，我就赶紧起床上的吧。今天起得这么早，我就下来先玩一下，来呼吸一下新鲜空气。其实这个地方如果没有风的情况下，它的环境是特别好的。到了晚上11、2点钟以后，风不大，就是白天的风大，它是一阵一阵的。现在日出已经出来了，但是我在这边被山头挡住了，看不到。如果想看日出的话，那顺着这个山路上去，那样的话可能会更好。但是这个点已经过了。我是12点钟、4点钟睡了4个小时，但是还好的就是一点，我到现在我的腰不疼了。腿的话还是有点胀，腿应该是打了篮球的原因吧。有可能。其实出来玩，如果你身体不舒服的话，你不管你怎么玩，不管你吃什么，或者不管你看什么，你都没有心情的。所以说人呢，最重要的是有个好身体。今天还有一个事情，就是本身昨天晚上打算洗面条机的，后来因为有点不舒服，或者就睡得早没洗，今天给它洗了。它这个东西要等它干了以后，它里面送了一个这个针的呢，给它弄下来。干了以后要好洗一些，就是不要去泡水。就是这2个东西不好洗，这里面这个东西的还好，你等它干了以后就把它弄下来就行了。这个面条机其实是真不适合于在房车上面用，家里面都不适合用，因为它做相对于来说比较麻烦，你要掌握好水的那个分量，有时候加多了，有时候加少了，加多了你就只能加面粉，加少了你就只能加水。最麻烦的就是它清洗起来比较麻烦。但是它还是有优点的，做出来面条还是比较好吃的，这一点是不能否认的。我要撒包小葱种子，找个东西给它把土出松一点，找到一个好东西，这个把这个。哇！我也已经好多天没浇过水了，因为里面也不整不出东西来嘛，整不出东西来我就没去浇水，干了。也给它松土，再来种吧。之前有人告诉我，这个种子要用水泡一下以后再去种，让它先发芽。我觉得应该不是这个原因，因为我买这个种子的时候，那个老板告诉我就是直接撒下去的嘛。
这个土其实是蛮好的。当时我去找那个河南大姐帮我弄的时候，她那个葱长得蛮好嘛，所以说土质应该没有问题。难道它是水土不服？河南到了安徽或者是到了山东，它就不行了？先不管它，浇点水去给它。我这个门一开的时候就嘎吱嘎吱响，然后就这样。刚才他们厂家那边的人告诉我，可能就是这个荷叶因为是铝合金的，长期摩擦的话可能会有一点点。让我去弄点油试一下看，我来弄一弄看吧。它好像是上面这个地方响，那这个地方响应该是。正好我昨天还有，这不知道能不能打得进去啊？留一点，到时候再给它擦了吧。等会给它打一点，这边给它打点。它可能是因为时间长了，磨损、摩擦，再加上有灰尘，它就会响。当时厂家是这样告诉我的，我试试看吧。其实这些都是小问题，只不过就是难听一点而已。再看看，还不行呢，这边还给打点。其实也只要给它润滑一下就行了，这个东西蛮简单的。我当时是懒得弄，后来一想，反正闲着的没事嘛，免得每次开门跟开拖拉机门似的。好嘞，试试看。哦，一手的油。确实是了。现在不想了嘛，就是打点油，这么简单的事情，很简单。